大家好，我是阿星。阿星现在在青海黄南藏族自治州的同仁市。这同仁这里呢，最有名的就是热贡的唐卡艺术。这个热贡是啥意思呢？就藏语里头啊，指的是金色的谷地，它是一个吉祥之地。那这个地方在哪儿？它是一片区域啊，是隆务河畔。那隆务河畔也是热贡唐卡艺术的发祥地。这个唐卡随着隆务寺的兴盛而兴盛，但是呢，它沿线过去啊，有很多寺也都制作这个唐卡，也都非常的有名。比如说今天我来的这个吾屯下寺，它还有吾屯上寺，还有郭麻日寺。今天咱来到同仁市啊，欣赏一下精美绝伦的热贡艺术，热贡唐卡。走这儿。这个是金箔，对，这是金箔。哦，这个就是黄颜色的，对，黄金和红金。嗯，不敢受，没事没事。哦，黄金和什么？黄金和红金。红金，那这个和这个颜色又是不一样的出来是吧？那是矿物颜料，这是黄金。哦，这个是这是黄金，勾线上的。对，这个呢比这个金这个含量比较还高的。这个就是画一个画讲究太多了。这个金子比那个。怎么说呢？密度啊，那些比较纯度高，对，纯度高的，纯度高的。那这个在画上主要体现在啥地方？就是拉着这些和这两个金子不同。哦，这种金线。对，它两个不同呢，就是红金和黄金，哦、就是一起和的这个。正是因为这种矿物质，所以说它对几百年都不会变色，不会变色。嗯。看这些色彩斑斓的这些石头啊，这就是矿物染料。然后这个师傅呢，就在这儿这样子，全部把它冲成这个粉粉。唐卡绘制源于尼泊尔，制作唐卡特别讲究，画师不能随意发挥自己的想象，因为所有的佛像和人物都源自于佛经当中，规格、比例、色彩都是既定的，画师只能在背景部分稍加发挥，比如云彩、流水、植物等。唐卡的绘制非常复杂，和中国工笔画类似，有底板制作、起稿、涂底色、勾描、勾金线、开帘等一系列工序。而且画师在绘制过程中不能沾烟酒，不能吃大蒜等气味刺激的食物，每一笔下去心中都要默念经文。绘制过程中需要用嘴唇轻抿笔尖，一个唐卡画师至少学习需要5到10年才能出师。而且绘画唐卡对眼睛损耗较大，画师在轻抿笔尖时或多或少会摄入微量的矿物质，久而久之对身体也有不好的影响。在和师傅聊天中，师傅说像正在绘制这样的唐卡需要数月才能完成，所以一副真正的唐卡是十分珍贵的。
在这个寺院里头待了一下午呢，感觉特别的安静，待在这儿特别的舒服。和这个师傅聊了聊天，我发现这个唐卡不仅仅是只是看上去啊像一个美术作品一样，它还有宗教，还有文化，还有这种审美的艺术价值。所以说呢，大家来到青海这里旅游啊，不单单只看青海湖啊这些美丽的风景，也可以了解当地一些宗教、一些人文的一些文化。哎，说到这儿呢，差点忘了，这是一个美食节目，是不是？咱看完这寺庙，然后欣赏完精美绝伦的唐卡，再尝美食，走着。哎，天怎么突然黑了呢？这可不是逛了一整天啊，这是因为晚上要吃一个大的，啥呢？烤全羊那是不可能的，上面自助火锅啊，为了吃这顿自助呢，啊，等了整整一天，这中午饭都没吃。开玩笑，开玩笑，不可能的。你像我这样的，这不可能，我是开玩笑的，我不可能等一天专门吃这个，不可能。那来到同仁县城这里啊，我发现满大街啊很多这种自助火锅，这个自助火锅引起了我的兴趣。我想，第一呢，它这牛羊肉是吧，非常的肥美；然后第二呢，它也没有理由说是我非要去其他外地来进这个牛羊肉，因为本身这儿牛羊肉就挺好吃、挺便宜的。所以呢，咱吃这个自助火锅，怎么想都是划算，对不对？咱就吃这家叫祥瑞自助火锅，走。这一个人的是75块钱，这两个人的就是150。咱上二楼，你看这小伙子正在这切肉，两个人坐这儿是吧？这个还能烤是吧？这个坏了呀。能烤不？烤，如果你们需要烤肉的话，要拿板子是吧？哦，刚才那个坏了，现在又给我换了一个。能串能烤，好嘞。大家听刚才这个小妹说话口音特别的重，她算普通话说的好的了。我去了之前一家呢，叫做火吧，是自助火吧，四个服务生，两个小伙子，然后两个小姑娘来这儿，全部都不会说普通话，他们这普通话都不行，那看见我跟看见外星人似的，因为他没法交流。那后来来了一个经理才跟我说，那我们这火吧呢，就是一边唱歌然后一边吃，这就是吃着火锅唱着歌。那我一听啊，这万一再遇见马匪是不是？后来我就说算了算了，我就来这儿了，是专门吃的，咱省了唱歌的钱，是不是？我转了一圈呢，是有肉有菜有饮料，虽然不大，但是有肉就够了。先拿肉去啊，这应该是一个羊肉一个牛肉，各来一盘，看这现切的。就是把肉吃过瘾，看一下这个肉质，非常的厚实啊，这肉确实是不错，应该都是当地的肉。它这还有呢，鸡肉还有猪排，但是呢，这个看着太粗犷了，我还是吃肉卷就行了。哦，这还有一些烧烤的食材，再来一盘蔬菜，牛肚、毛肚，还有羊筋儿。它这个口味呢，应该是和老北京火锅差不多的，因为它这个酱汁呢是芝麻酱的，然后还配了糖蒜，我感觉还挺专业的。作为吃肉来讲的话，三鲜的来一点，麻辣的来一点，好吃不好吃？咱这专业调酱汁的水平，你看，哇，几种酱汁还有香油放在一块儿，为啥专业呢？你就看这个量都快溢出来了。不是，主要是啊，我懒得来回打，是不是？哇，现在就开锅了，先尝一尝麻辣原味儿。你就看这一盘子煮进去啊，就感觉这个肉还是这么一盘子，太多了。展示一下这个肉质怎么样？确实看着不错吧？哎，赶紧来一口。哇，这肉质很紧实，特别有弹性。你看这小伙子，就是从小吃牛羊肉长大的，特别敦实。哎，两个双胞胎小朋友，有肥有瘦，你看肉的纹理，关键吃起来这个口感很棒。吃完麻辣的，再来这个三鲜的，这是一个滋补锅。这一盘呢，咱就给它来点酱，往上这么一浇，这个味道，哇，立马这个香味就窜起来了。再来一勺子，哇。嘿，这才叫吃肉，这一口下去了，这就盖了帽了。哎，这也不是北京这。放这个麻酱好吃，还是要吃这个肉的原味儿。哇，
要吃咱就吃的够味儿。我吃了半天，我吃出来了，这俩呢都是牛肉，应该是牦牛肉，因为它吃起来就肉质特别的弹牙。再来个蒜，这就有感觉了。把油一倒，再来点煎的东西。他家有当地一个特色是煎羊肠，这个羊肠里头灌的全都是羊肉碎肉。再来点腊肠，剩下这些羊筋毛肚全部放到辣的里头。这个肉太大了，咱这就是糖蒜吃。煎这个羊肠呢，滋啦滋啦冒油，一下让我想起来羊肠面。这个羊肠面真是太好吃了，久久不能忘怀啊。羊肠煎着，这个毛肚也好了，有肉有毛肚，这还有羊筋儿。这个羊筋呢，就是青海三烧里的羊筋儿。两盘肉都能够呢，十盘估计都挡不住啊。那来到这儿，我的建议是啥呢？就吃肉就行了，那其他的就免了吧。这肉是真不错呀，两盘子直接下，哇、哦！这个羊肠呢，一定要煎到两面金黄，哇，超级香。好，自助火锅我就吃完了。总结以下几点，那第一个呢就是便宜，第二个呢就是肉不错，那第三个呢就是别的菜不建议吃了啊。总之呢，大家来到同仁这里呢，看一看精美的唐卡，然后再尝一尝自助火锅还是不错，因为有很多选择，这儿自助火锅真的太多了。关键是爱唱歌的朋友呢，可以一边吃火锅一边唱着歌啊，千万别遇上马匪啊，体验一下火吧到底是啥。好，那就这样。